颗粒舱里面藏了个小柴火炉，这个设计深得我心呐。作为一个北方的露营玩家，想玩好秋冬露营，柴火炉是每一个朋友入门的必修课。这些都是我的炉子，自认为也算是一个阅炉无数的露营玩家了。但是今天想给大家分享的炉子，是我惦记了快1小年的炉子了，是从今年的3月份就一直在关注他家的产品，无论是从颜值还是设计，都依然让我还有初恋般的感觉。它就是火烧路玉系列的柴火炉。为了表示对这个柴火炉的喜爱，以及我对它英勇的尊重，特意花了2块钱买了个白手套。今天就给大家拍一个开箱的视频。大家现在看到的就是玉系列所有的配件了，全部的东西加在一起的重量是在20公斤左右。如果说只是颗粒舱以及炉体的重量加在一起的话是15公斤，在相对比较笨重的柴火炉里面来讲，这个重量算比较轻便的了。这个是炉子的主体以及配套的收纳包。炉子的下面有一个小支架，把这个支架倒过来，打开就能衬托出炉子。黑色的面板不易留下指纹，而且高温燃烧之后的话也不易发生色变。烟筒口的位置预留在了炉体的后方，这样的设计就可以预留出更多的料理台的面积，放一个这样的主锅，或者说这样的煎锅都可以。开门的位置设置了自动锁止的功能，所以说在开合的时候就非常的方便，而且在添柴的时候也相对来说比较友好。这个小东西是一个灰盒，底下预留了特别多进气口的位置，安装在炉体的下方，在接灰的同时也能保证更好的燃烧。炉体里的这个火床我觉得设计的非常的聪明，没有无脑的去增加整个面板的厚度来耐高温的时候出现变形的情况，而是改变了它的结构，增加它的强度，这样在保证底下进气的同时，在高温的时候也不会出现变形。那这个炉子我也没烧过，怎么证明它火床的位置不会变形呢？恰巧我有另一款的炉子使用的也是这种的结构，看到了吗？异曲同工之处。实际上这个炉子我已经烧了很多次了，一点的变形都没有。这个做的也很薄，但是在改变它的结构了，就可以增加它耐高温的强度。内部的这个位置增加了导流板，能让这个火焰的路径变长，让更多的热效能留在炉体里，增加取暖的效果。玻璃的正上方增加了进气口的设计，打开了之后会形成一个风幕，能有效的减少玻璃烧黑的情况。炉体上方的这个小板子拿下来，空出来的位置是放颗粒燃烧器的位置。整个颗粒舱在这个状态下可以装下10公斤的颗粒，以我的经验，续航的时间应该能做到6个小时到7个小时。这个具体的续航的时间，等下次出去露营的时候，我给大家去测试一下。如果说大家在白天的时候，也可以把它拿下来一半，变成5公斤的重量，上面的这个盖子都是完全适配的。拿掉上面这个颗粒舱，底下的这个小玩意儿，我觉得设计的特别的精巧。如果说大家在出去露营的时候，中途需要断火，这块设计了一个小卡片，插死的情况下，颗粒就不会往下下了，这样就出现了断火。但这个很多的炉子都有这个功能啊。这个位置设计的很有意思，这相当于一个重量的一个小装置，在上面有重量的时候，颗粒就会一直往下去下。在颗粒完全烧完的时候，它就会把这个口密封住，能有效的避免颗粒烧完之后上面进空气出现反烟或者说反烧的那个情况。拿掉上面这个小装置，底下就是颗粒燃烧器的主体了。这个位置是点火口的位置，在点完火之后也可以调节进气的大小。这个位置是调整下料的速度的，由小到大。打开之后，从而控制续航的时间。这个燃烧器做的是双层燃烧的一个设计，拿下来之后，大家应该从里面能看到它有2层的燃烧室，所以连接上炉体的话，它属于一个3层的燃烧。颗粒先在这个位置去燃烧，变小了之后变到这个位置，再从这个位置烧到接近于非常小的状态下呢，再落到火床这个位置进行3次的燃烧。这样的设计就能把每一个颗粒完全的烧成灰，不浪费燃料，最大的可能发挥颗粒的热量。这2个就是个小配件了，这是一个万能的钥匙来调节风门，来拿走底下的火床，包括拧这个螺丝，各个的位置都可以用这个万能钥匙来操作。这是一个备用的漏料口，在玩了很长时间之后，这个漏料口烧化了，可以把它去作为替换。剩下的就是炉筒的配件了，一个弯头，一个炉筒的稳定环，每一个这样的烟筒里面都有2个烟筒，所以说整个配件加起来标配的高度就可以做到3.6米。如果说再连接上这个炉体，加上炉体的高度可以做到3.85米，也就是说大家大部分的帐篷都不需要再加购配件了，送的这些炉筒的高度就完全够大家使用了。倒置的炉筒
就能有效的避免在燃烧过程中产生的油脂外露在炉体外面，出现不太好打理的情况。最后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炉子我非常喜欢的收纳的设计。这个炉子最让我喜欢的就是它收纳的方式。以前玩的柴火炉的颗粒仓都是需要那种螺丝去组装的，装吧觉得特别麻烦，不装吧一个炉子一个颗粒仓又特别占地方。这样的一个方式能大大的去节省它收纳的一个空间，来释放咱们寸土寸金的后备箱的空间。炉子就算收完了，刚才研究了半天，这个东西不能放到颗粒仓里，就把炉子放在颗粒仓里就可以了。哎嘿，收纳完毕。最后再把这些炉桶装到这个包里，就算是收纳完毕了。下一期的视频就带着它去户外玩一玩，实际的给它点上火，看看它整体的一个表现。咱们下期见。